闭店清洁做好做满，连锁集团烧烤店也难撑，五月中暂时歇业，员工却爆料该给的薪资一毛都没拿到，到现在都没有领到薪水。然后从五月二十四号停业到现在，完全对我们置之不理，就是完全都不跟我们联系，也不等到很无奈，因为五月十号开始就没班可上，业者因为三级警戒，五月二十四号起自主停业，正职和工读生超过五位领不到六七月薪水，公司一度叫他们签自愿离职，但领不到失业补助，部分员工要求资遣，公司却拒绝。六月份就是直接就没有薪水，薪水就还是西北方。去年就是这样子。也是一样，疫情的关系被骗离职的啊！我这一次重新回来公司，第二次我就不会再那么笨上当的了。抱怨同手法再来一次，明明还在职，却被公司放生，领不到救济金，更没资遣费，生计是大问题，气得申诉劳工局调解两次，却没下文。在调解会议里面呢，双方各自有各自的坚持，那劳工确实没有领到工资，或是有歇业的事实，会针对工资的部分入场去做检查。截稿前业者没有回应，但劳动部也强调雇主配合防疫暂时停业，前提得和劳工达成协议，不能片面不知心，如果查明确实违法，最高裁处100万元罚金。 TVBS 新闻王新堂黄静莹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